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有声书，是触摸的有声书哦。每一本它都有音乐。妈妈，我想要先小鸡的。先小鸡好，那这是什么？我的宠物，这是小鸡对不对？好，打开你看，小鸡啾啾啾，你按。好，这是小鸡的声音。然后这个是什么？猫咪，对。然后声音都蛮长的。这个一样的青蛙手举高哎。对啊，因为同样的人画的啊。鱼。好，那大概它就会有6种哦，还有狗。它没有6。然后最后啊，你看，它就会有6种认知跟声音，然后最后这边有开关，然后可以关起来。就是看它有几本。然后总共有6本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本比较可爱哦。它这本的话就是像安抚的书音乐，因为你看啊，它有很多像这种比较可爱的兔子啊。啊，它还没开，它没开，打开，帮我打开一下。然后它比较像水晶音乐，你点一下。然后就很像那个安抚玩具，有没有？你看，还有这个绵羊。哇，这是什么长颈鹿？听看，我知道，就是很像那种玩具，对不对？然后这是谁？不是，就是感觉，就是不知道。好，你按一下。声音是怎么样的才有歌的？对，小老鼠。这 baby 都很喜欢，对不对？因为就可以陪他们睡觉，陪他们玩呐。你看，这还有什么奶嘴、泰迪熊，好，那还有什么？青蛙。青蛙的，这有颜色，对不对？打开看看，这有颜色，你看像这样子。好像剪到了。你要听一下是不是？好，那先大概是这样子介绍给大家，然后动物的啊，这是什么？雪地里面会有的小海豹。然后这个是花园里面这个最漂亮的，你看鸟。好，那就这几本大家看一下咯。不要。拜拜。